积心火，修习进攻，修习进攻才算有所成。你竟想偷学玄门内功？谢谢马道长，今天就算我们打了个平手。梅超风，你回头吧，现在一切还来得及，回去向你师父认个错，重新做人吧。师父，师父还能再收我这个叛徒吗？华筝，华筝，华筝，你醒醒，华筝！怎么，我怎么在这儿啊？华筝，到底发生什么事了？你怎么会被梅超风抓走的？我想起来了，我到山崖去找你，才会被那个女人抓的。快点，我们快点回去吧。托雷已经把我们看到扎木河的事情都告诉爹爹了，爹爹根本就不相信，已经发火要杀他了。而且现在消息传到了扎木河那里，事情越闹越大了，我们快点回去吧。哦，师父，我静儿去吧。哦，快走。安达，托雷虽然是你的儿子，但他蓄意重伤我，说我出卖蒙古，直接影响到你我安达之情，赵族立应当如何处置？杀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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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该杀！爹，大爹，托雷是有错，但罪不该死。扎木赫叔叔，念他年少无知，他并非有此欲，你就放过我弟弟吧。扎木赫勾结金人，私通完颜洪烈，是我亲眼看见的。他收取那箱金子就是证据。证据，找到了吗？如果你要杀，就将郭靖一起杀掉吧。是我和托雷安达一起看到他与靖人会面，要出卖蒙古。他们在干什么？不知道。嘿，干嘛呢？扎木赫叔叔，叫。王爷来了，王爷。我不喜欢等人，本王也不喜欢等人。不过那要看谁更需要谁。哼，要不是我向你们提供铁木真的战略部署、行军路线，你们金人打胜仗有这么容易吗？真正的胜利，是要打败他的主帅，让他溃不成军。以往几次不是让铁木真洞悉了我们的战术，就是被他牵制，让他全身而退，离我所谓的胜利差得远。那只能怪你们金人比不上铁木真。是啊，铁木真是一个真正的对手，不过郭靖，你到底是何居心？你污蔑我是不是因为你喜欢华筝，想阻止华筝嫁给我儿子杜氏之事啊？你说什么？爹爹，真的有这件事情吗？现在不是谈这件事的时候。我绝对不会嫁给那个坏人的儿子，休想让我嫁给他。我喜欢的是郭靖，这辈子除了他我谁都不嫁。要想让我嫁给他，除非我去死。静儿，我问你，你是不是因为喜欢华筝从而恶意重伤扎木赫？大汗，郭靖从未想过娶妻之事，我想一辈子都照顾娘亲，没有得到娘亲的允许，郭靖不会和任何的女子成亲的。我当华筝就和托雷一样，都是我的好安的。大汗，郭靖说的每一句都是实话，我可以对天发誓的。安达，这只是他的片面之词，难道你因为他的话而损害了我们的安达之情吗？这台戏该演完了吧。要想人不知，除非己莫为啊。你如此这般，
正好让我们查一个水落石出。竟然敢欺负人，敢杀！真敢杀！敢杀！闭嘴！扎木合，这些黄金，还有你营里的这四个人，怎么解释？铁木真，我还有话可以说吗？扎木安达，这是我最后一次叫你扎木安达。称王败寇，我们今天就做个了断吧。安达，那六个怪人，你能破坏我们的好事？他奶奶的！有种，把我们放开，让我们好好打一场！哎，我先上！是。你好，让我们看看，这臭小子的武功有长进没有？师父，去呀！哦。欢迎欢迎啊！啊，请坐吧。静儿，你也坐。谢大汗。今日我特地请你们来，是要谈一件很重要的事情。哎，静儿这孩子啊，憨厚朴实，心地善良。也很勇敢，他曾经给我立下了不少的功劳，为此我赏赐了他我的金刀。这一次我要赏赐给他的
更是宝贵呀。大汗，我娘从小就教我，做好事不应该求回报的，你不用再赏赐什么给我了。哈哈哈哈，看看啊，你们听见了吗？我就喜欢郭靖这样的性格。静儿啊，我要把我的最疼爱的姑娘华筝许配给你，我要让你做我的金刀驸马。郭靖，郭靖，还不快谢谢我爹。静儿，事情还没有弄清楚呢，你不能答应大汗。谢大汗，可是我们母子俩不能成为背信弃义的人。什么意思？你们是不是想拒绝我呀？大汗，我李平虽一介女流，但也懂得信守承诺。18年前，我家先夫跟异姓杨家兄弟起誓，如果两家一同生子，就结拜成兄弟；一男一女就结成夫妻。后因种种情况，我们跟杨家失散，现在一日未知杨家的下落，就一日不能接受大汗的好意。嫂子能够如此知书达理，令我朱聪佩服之极呀。不过嫂子，关于静儿婚姻之事，您大可以放心，杨家兄弟生下来的那一个是一个男的。朱师傅，您怎么会知道？我们中原的朋友来信说，已经找到杨家之后，而且希望能在静儿18岁之时，带静儿到江南一趟，与杨家之后会面，顺便切磋一下双方的武艺。听到杨家有后，我就放心了。嫂子，我们原来打算过几日再与你商量此事，一来可了我们兄弟18年之约，二来嘛，可让静儿去找仇人段天德，以报杀父之仇。所以还请大汗体谅，希望能了我们兄弟和嫂子的心愿。啊，原来是这么回事啊！哈哈哈哈，那就这样吧，静�儿，我先赏赐你们20两黄金，作为盘缠，你们到中原，把你们的事办妥了，赶快回来。这门亲事，可就等你们了。谢大汗。谢大汗。就是他。任九人。是仇人。你要好好认认他。静儿，这次除了报仇，最重要的就是跟杨家之后相认。我还记得他的名字叫杨康。这么长时间了，也不知道杨家现在怎么样了。惜若妹妹她体质很弱，一定受了不少苦了。静儿，你这次跟杨康切磋的时候，一定要让着他，不能伤害他。你是当大哥的，你要处处爱护他，保护他，知道吗？娘，我知道了，你就放心吧。好。哎，哎，儿啊，走吧，都收拾好了。嘿，郭天的，兔兰子，天的，师傅，你今天怎么看起来胖乎乎的？我昨天不是告诉你了吗？财不可以露眼。后来我就想了个方法，把钱都缠在腰上了。哎，七妹呢？啊？哦，来了来了。这是什么宝物啊？是五哥的骨灰，我要带回江南，葬在家乡。哎，郭靖，你去江南可以答应我3件事吗？你又要我答应你什么事情啊？不是不是，我昨天晚上回去已经想好了，我做了3个锦囊，那你必须答应里面的事情哦。第1个，你出去以后不许和其他女孩子顶胸。第2，不许其他女孩子碰你，哪怕这样打你也不行。第3个，你和其他女孩子说话，距离不能少于这个距离。然后你每天早上起来都要想我，做任何事情都要先想想我的感受，可不可以？那你给了我3个锦囊，你说了5件事呢？那你就是不愿意帮我做事情了。我不，华筝啊，你就把心搁在肚子里吧。啊，你看静儿傻愣愣的，
怎么可能会认识其他的女孩子啊？这种人啊，要么不做买卖，要么就把身家性命全都抛进去。他要是真喜欢一个人呢，那就危险喽。哦，郭靖，你不能只顾着自己啊。哎，对了，平一托付你的事呢？哦，对，郭靖，这是平一托付我交给你的。哎，怎么没看见嫂子来呀？丛一蛋，嫂子是不是身体不舒服啊？我娘她总是这样，她就是不想让我看到她哭。行了，我们上路吧。不行，我要干活，我要拼命干活，这样我就不会念着他了。不要吃杂粮。孩儿知道了。师傅，怎么这的房子都是两层的？哦，哦，啊，哈哈，我回来了，我回来了！别吵，别吵，别吵！打扰我听到家乡的声音了。喂，我还有啊，家乡独有的气味啊！对呀，哇，师傅，我们现在要去哪儿玩啊？你这馒头太小了，分量根本不足啊！做生意要老实点啊！香啊！哎呀，我还要喝几瓶花雕，还要吃这个河虾、醉鸡、红烧肉。好啊好啊！我得先逛逛市场，看看行情。好啊好啊！哎呀，我一定要做一件衣服。好，吓死我了！哎，你看好不好看？好看。那我要重游故地，听歌赏花。哎，大哥，咱们一起去啊。那我去哪儿啊？你，你自己玩去，啊、玩去吧。给。好了，走走走走走走。师傅，有人欺负你，就提江南六侠。啊，给。那我到底去哪儿啊？哎，喂，你干什么？